每当我走在路上的时候，那异样的眼光就会看着我，然后开始猜忌我是哪一国的外劳。我只是走到 7 买一瓶饮料，坐在那里想着我歌词的用料，阿姨叔叔坐在我背后在群聊，是否是那传说的菲律宾人？我不是菲律宾人，是个真正的台湾人，虽然我皮肤黑黑的，还有个子矮矮的，但我真的是个台湾人、哎、我不是菲律宾人，是个台湾的原住民，虽然我看起来不像，让我发型很怪异，但我会唱原住民的歌。哦哈咿呀那哦哈咿呀那咿呀喏，哎，我不是印尼的，也不是菲律宾的，更不会是泰国的，我是台湾的原住民。OK， 还是搞不清楚呢。马来斯维加斯。